这条裤子就是我刚才打电话的这个家外贸公司订的啊，它是2月底3月初的时候在我们这里打了一些样品，然后打完样品之后刚准备下单的时候就是关税涨了，然后它就这个订单一直停滞了啊。然后昨天是收到这个关税降的这个消息之后啊，他立马第一时间给我打电话啊，就是说他说最晚今天晚上就可以把订单安排给我们这边生产了啊，预计大概有2万条左右。现在关税降了之后呢，我们这个客户这几天陆陆续续很多客户来咨询了，我估计未来可能我们这公司的订单会有一定的爆棚。关税下降呢，对我们生产企业来说也是非常好的事情，因为我们货物可以正常的出口，然后对美国消费者来说呢，他也可以买到更加便宜、更加实惠的货。这就是我们近7天的生产统计数据。那我们9号之前的话，我们基本上在10万以下订单。那我们今天的话，可以生产到55万。我们美国的这个客户，实际上是在他手上的这个库存其实已经是不多了，所以后续根据现在的这个情况去看的话，后续大概率事件是客户会下比较大这个订单，比较猛下单。今天的货量加上明天的货量，可能在2000立方左右的货物量，在星期5左右、星期6这样的船期它就装了。